对，这部分我们要就事论事。那当然之前，是不是有一个造假之余啊？我想这个是我们公司可能未来要在管理上做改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重要工作之一。也就是说，一个礼拜查出黑手，好不好？有没有人在动手脚？是。不然你这个我都全部送办。另外也恳请，全部送办，也恳请议员先生这边把您所有的收证的语带送给公务部门的一个，我直接送司法单位来裁决。你们自己先去查出来，我直接送司法单位。他跟我们讲，就是说为什么议员拍到这些影片跟你行车记录器上面是不一样的？到底有没有作假？所谓议员讲的作假，或是你敢保证说我们行车记录器没有错，议员拍的是错的？这点可以跟我们，这点我们跟议员跟所有记者先做一个保证，我们公司绝对是可以经得起公平跟检验。我只能这样子回答。好，那我直接送司法单位，好不好？所以等一下我直接送司法单位。就算你刚刚提到说这个有速度上、速率上的差异2分钟可能差到这个2秒钟可能差到38公尺，但是如果议员的车他助理或是他们在跟的时候，时速已经70，那你车在他前面已经越过，再怎么样超越都不会相差，速度不会差那么高。我们一般大家在开车的经验来讲话，北差他这你40公里跟72公里差32公里呢。非常好，您问的非常的专业如果说车子的速度是用一个摄影去拍对方的车子您会说上面随便一个阿拉伯数字就是那个车子的速度吗？我不晓得您会不会认同这一点。所以如果你认同我知道，我懂你意思。你现在质疑议员的影片，他拍的不专业，他没有拍到当时车上的时速。您刚刚提的意思是这样子嘛？我相信议员先生的真实性。你刚刚提的意思是讲，意思说他上面画面上他没有标注当时他开车的速度，没有拍到当时开车的时速表，所以现在质疑说他现在画面上72公里，他也许是造假喽。先生，是不是这样意思？先生，我刚才已经讲过了。我非常相信我们议员先生所拍的一个东西的真实性。那你又说你的行车记录器经得起考验，那到底是谁在说谎？是议员在说谎？这后面但是正确性这个内容可能我们还要值得再进一步我们去来研究。对啊，公安有没有问题所以我直接送司法单位就好了嘛，我不用送公务部门。来，各位，这就是行车记录器。这上面会跑的速度，这一打开，这里就有一张，这是行车记录器。我专业，你推荐来。无你到时阵搁讲赔了无好讲我做假。这里面就有这个数值。那这机械能不能动手脚呢？新兴科院说强调这边会密封，他们要动骹手为遮就有法度动骹手为遮就有法度动骹手甲动起来，安怎拍就拍袂甲40所以这个不能动手脚吗？另外，在行车记录器旁边，它会装一个蜂鸣器，当超过40的时候，蜂鸣器会响。蜂鸣器响的声音，我这边准备了同样12伏特的电池，声是足大的，所以若作弊蜂鸣器就可能袂好，还是讲蜂鸣器有咧好，并无咧插伊那会大家拢无咧插呢？会有声音，如果超过的话会有声音，超过40会有声音。多少时间内做完？你问的问的问题基本上跟今天的主题没有关系的。怎么没有关系啊？如果允许我做个说明好不好？就是有司机承受到这种压力啊，公司的压力。对嘛？这集体性的。我想向各位议员跟各位记者先做个报告，在公运处对我们公车业者的一个管理上，我们的驾驶人数跟车辆是有的。那现在各家业者事实上也按照这个方式去做，比如说驾驶人数充足的时候我们的双班车，所谓双班车就一部车2个驾驶开，从早上凌晨5点服务市民，到晚上24点收班之后，这个双班车一个驾驶是2个人开的，那基本上来讲17个小时，一个人是在8个小时到9个小时之内。那按照我们现在台北市每月每个人工时260个小时之内基本上我们是配合这个规定。另外单班车所讲的是从上午尖峰的4个小时
跟下午的尖峰晚4个小时啊，是一个人开的。那这个人开大概每天的工作小时啊，也是在9到10个小时之间。